夏医生好，梁队长好，把手伸过来。小雪没见到你吧？暂时没有，但是谁知道下一次的惊喜会是什么时候呢？您多担待啊。 嗯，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软。看在那些樱桃的份上，我就不和他计较了。喜欢吗？喜欢。可是，你是怎么想到要把那些樱桃都挂起来的？控水。真无趣，和你的血压一样，太正常了。 把衣服撩起来。你这心跳有点快啊。对啊，我生病了怎么办？张医生。生病了得做检查呀，弄不好的话还得开胸呢，你敢吗？你敢下手，我就敢给你看。 张医生，你这东西再这么按下去，就嵌进我胸里了。对不起。 晚上见，夏雨哲。哇、嗯！你也太好看了吧！爆、哎、竹声中一岁除，春风送暖入屠苏。你他在念诗吗？你教的。嗯 我要发个朋友圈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。你们昨晚啊吃坏肚子。我再去一趟啊！哎，吃点药吧。 小军官还挺喜欢小孩的嘛。雷霆集合，集合。 同志，雷霆小队集合完毕，请指示。入列<练>，是。接上级通知，警方在查案的过程当中，发现有人被困在我附近海域的地岛上，需要我们前往支援。联防会取消了，梁木泽带队。 雷霆突击队，准备出发。是。你们哪天来的？明天回去吗？我想去店里挑几本书。张医生，我怎么感觉你有点像一只小蜜蜂啊？小蜜蜂？啊、哦，说明这儿有一只特别特别美丽的花儿，对吧？ 对呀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们一直跟着我呀、哎！